Hello, 酷狗，大家好，我是张靓颖。我为电影《长津湖》演唱的歌曲《最可爱的人》已经在酷狗音乐上线了，记得来听哦。听歌追剧两不误，我在酷狗等你哦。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张靓颖。我为电影《长津湖》演唱的歌曲《最可爱的人》在 QQ 音乐上线了，锁定 QQ 音乐，追剧听歌两不误。